一字。秘书长，各位长官，各位学员，各位同心，咱好不容易吼，两天半的课程，就是这个所在要来做一个结束。这个闭幕式内底，我简单来讲几句啊话，来甲大家见面哩。咱知影，咱本土台湾人，这几十年来，寻寻觅觅啦，用尽办法。1953年开始做台湾独立的运动团体，在美国成立。当然，二八事件以后，上早是伫日本，这个独立团体已经开始了运作。1964年，因为费城遐的生角者，因的觉醒啊，较认真来成立这个世界台湾独立的组织。咱拢知，过去咱所有台湾人，嘛拢真该愿望。甲支持。然后，1986年，党外终于来突破这个戒严，来组成民进党。后来，咱李登辉前总统提出来以后，嘛来成立台湾团结联盟。所以，种种，咱用力量的各团体。不是无认真，但是无论述的基础，无正确的方法。正如咱何志远何顾问讲的，有真侪矛盾的所在。头前讲安尼，后面讲安尼，哪像讲蔡英文，之前甲咱讲中华民国是一个流亡政府。以前是流亡政府，今仔日国讲台湾就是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就是台湾，又搁陷入这矛盾中间啦。好个在，咱法律界会，咱台湾民政府经过的论述，根据战争法、国际法、外国公法、自然法、军事战略法等等，甲旧金山合约。会使讲，整个论述是环环相扣，绝对乎你找无破漏洞，讲你对唔对起啊？所以咱应该有足大的信心，这条路甲行落去，一定会达成咱自治甲建国的目标。我个人足欢喜，就是讲咱用法律论述的方法，用法律诉讼的方法。终于证明，本土台湾人60几年来生活在联合政治联合中间，就是表示讲，中华民国这个流氓政府，伊来违反人权，治理咱台湾这个土地，来对咱本土台湾人做真刻薄、真不应该的一挂剥削压迫的动作。那么用法律诉讼的这个方法，咱来证明讲，台湾这个土地，参配合各所有的附属的土地，拢是日本的属地，然后是应该是伫美国的军事占领之下，所以咱相信，透过法律诉讼这个途径，这个途径啊。咱来证明讲，咱本土台湾人要求自治，然后建国，这个方向不但有正当性，嘛是有伊的合理性。所以啊，咱大家同心，
伊便讲，等伊了后，传达这款的福音，予咱的亲朋挚友，哦，亲朋好友，拢该转达。咱政府、国立健康会、甲台湾民政府过去的努力，哦，来甲别个团体做较具体的比较，予人去想。对1945年战争前台湾的地位，甲战争后台湾的变化，甲历史还原伊的真相，予大家去想看卖，一定会感觉讲，原来咱的论述是正确的，啊，咱的策略是正确的，最后咱的结果一定也是100%来达成这个目标。达成这个目标以后，不是讲咱就真正完完全全拢会去当建立一个真正有道的国家，不是安尼。咱嘛就要继续努力，甲过去这国民党也是中华民国体制留落来这错误的代志、做无好的代志，咱来改做革命性的改革。要进行这个革命性的改革，咱爱聚集人才。我最烦恼就是讲，咱真欠啥财经的人才、公共行政的人才，因为咱真少受了这款的训练。公务人员要做这个公共行政，要来签这个咱的公文的时阵，一定要对这个法令规章有相当的了解，对这个程序 SOP 嘛要相当的了解，标准作业程序要有相当的了解。噶若无迄个了解的时阵啊，你进行工作的时阵，公共管理、行政工作中间一定发生足侪差错。所以啊，咱说入去，咱若要接管这个政权的时阵，一定要进行公共行政的训练啦。这個、公共行政的训练，唔是像咱安尼三工两暝会当解决。咱这个三工两暝是甲大家报告。讲咱台湾过去正确的历史是安怎？咱台湾现出是社会现状是安怎？咱的教育文化甲即摆的情形是安怎？去予国民党这个毒中国文化、歹的政治文化，甲咱伤害到的所在是倒位？然后咱将来变来去做个是基本安尼尔尔，三工两暝讲的是安尼尔尔。过来要去建设咱这个国家，咱台湾这块宝岛的时阵，咱爱先详细啊来规划，这规划要有规划能力，执行要有执行能力，大致的方向。李国昌秘书长甲咱参议长呢，以及即咱的内阁的这个重要干部，互相交换意见中间，已经大概有一个具体的方向。具体的方向，哦，要怎样把咱的美丽宝岛恢复原来的面貌？哦，这是咱念之在之的一个问题。哦，啊，建设是足多方面的，道路咱来建设就好，学校爱办就好。哦，啊，这里咱的其他的，那像公园的管理、山林的管理、哦，土地的管理。这拢非常复杂，哦，台湾因为土地无够宽，人口有够多，当然啦，咱也是一旦咱台湾民政府掌权的时阵，只有有公民权的人，才会当做公务员；只有有公民权的人，才会当有参选权；只有有公民权的人，才有投票权。所以，咱相信一挂阿萨布的人。一定离开台湾，啊！咱嘛欢迎讲，伊若对台湾无爱心、无疼心、无甲咱共心，早早离开台湾。当然，伊若是过去伫这个所在有做阿黄的代志，贪污腐化，查有实据，爱甲追究，叫伊爱赔，叫伊爱退还遮所有的既得利益。哦，这是咱的原则。那么以外，咱在了在咱这个所在。不管伊是有公民权，或者是摕到居留权的，即外国人，咱就爱共同来建设这个台湾这个土地。当然有居留权啊，根据咱的公民权利法案，经过6年以上
伊若是素素行优良啦，没有什么素行不良的时阵，伊来申请要这个公民权，咱爱甲考试，考啥？考伊对台语的了解，台湾语文哦，不管是这个客家话、原住民话，还是台湾话哦，拢爱考试，爱了解台湾的过去真正的历史哦，唔是假历史，啊，甲台湾的地理，经过笔试以后。当然啊，包括台湾基本法啦，经过笔试以后通过了考试，查看伊过去有啥物违反了台湾利益的所在，那违反了台湾利益的所在，免讲，袂使得到公民权。啊，那伊是真正是真正这个守法的一个好的国民，那么咱可能就会公民权。然后经过宣誓，宣誓这个手续。伊才会当得到咱的公民权，叫参政权。类似安尼，咱要用足严格所在、严格办法，唔是讲是非不分、对错不分，安尼来混淆是非、混淆对错，而不试图的浑水摸鱼，唔是中国文化迄款的浑水摸鱼的作风。所以咱的作风要明明确确、明明确确，无咱呢恢复咱战争以前。战后以前，咱整个台湾人这款的素质，对政治方面、对法律方面守法的精神，我听人讲，以色列有一句话，你看以色列阿拉伯人，迄、那个以色列人啊，就是讲犹太人啊，犹太人到人的所在，伊一个原则就是绝对的守法，绝对的守法。任何国家拢有伊的法令规定，伊要做生意，一定要绝对守。守规矩，守住这个当地的国家所有的有关商业来往的规矩，甲伊的规定。透过这个了解甲守法，伊来做伊生意，或做生意，赚足侪钱。你看中国人，伊赚足侪钱，完全是用违法的，拢全压面的代志，都是见不得人的。咱唔通去钦佩讲，伫中华民国体制底下赚足侪钱的错个，我唔捌去甲伊钦佩。哦，阮娶家，国泰娶家，哦，啊，王永庆啥？有个人讲足钦佩，见讲讲哇，我都无王永庆遐好嘢咧。但是你也知，咱来了解讲，伊过去甲国民党嘅配合非常密切，若无遐尼啊密切嘅配合，无遐济经济利益通摕。哦，我伫民国六十一年，这嘛唔对，我应该讲1972年，我就介入去股票市场，迄阵我咧读册嘅时阵啊，读研究所嘅时阵啊。我无半仙，我就借3万落去做股票啊！我知影讲，原来这个股票要炒悬的时，是有人咧炒的，政府出钱给某些人去炒。所以咱王永庆先生一头就甲台塑叫管，头就甲南亚叫管，因为台塑是做原料的，啊，南亚是做成品的，啊，伊就政府借钱花，银行借钱花嘛，你甲股票叫管啊，所以头就炒台塑，头就炒南亚，两边炒，两边赚。这款的政府甲这款的生意人，我不爱讲企业家，伊赚的钱，赚遐济钱，赚半个台湾，不如犹太人修法的作风，赚足济钱。各位，犹太人安那好嘢法？全世界黄金市场是 Rothschild 这个家族在控制。Rothschild 一开始是一个来，这个人生五个囝，五个囝甲分五个所在。拢占有黄金的市场，有够无？所以咱好嘅人，不如无修法的好嘅人，不如人修法的犹太人的生理人。所以我定下感觉讲，咱一定爱强调每一个国民、每一个公民拢爱修法，在法令规章之下来进行政治、经济、商业各方面的生活。不是讲要投机取巧，要来政商勾结，要来甲政府官员做勾结、做关系、拍关系，哦，在这个酒家、在这个外口，哦，安尼三啊三七分好势，才开始进行这工事，进行这生意，安尼拢伤害着基层的民众的利益，伤害着所有台湾的利益，这是不对的。所以啊。咱强调爱修法，啊！咱假使讲每一个人拢真修法，
咱会当恢复甲战争结束进程，整个台湾的这个社会历史，啊，这个社会是互相关怀。我会记得细汉的时阵，庄稼人大家拢互相足客气，互相关心，互相帮忙。咱来恢复这款的精神，甲社会共同体的这个观念，啊，有每一个人拢会当生活，甲会当亲像人应该过的生活，迄是咱的愿望，啊嘛，咱的目标。所以咱真欢喜，就是讲，咱法律建国会，咱民政府已经完成将近一半的这个程序。出来去真紧，咱要有信心。真紧，咱若是训练4000人，咱就把伫4000人内底选差不多2000个精英，来遍布台湾各所在。咱现此时州政府大部分已经成立，过来就咧找军，过来军政府来成立，然后过来对市。市长、市公所渐渐会当来个成立了，咱整个政府的架构都已经完成。啊，来完成的时阵，你想看卖？咱中央啊，决策了，如臂指使，那像这个背板安尼，甲这个镜头安尼来筛数的时阵啊，咱将来要做代志就足方便，这個、力量会足强大。张萨卡会甲我讲的话，我足甘心的。伊讲吼，咱这个民政府的组织有一挂偷人，那像大富翁。我是扮演这个收镜头的这个角色。但是你啊看，大富翁甲收镜头拢平平重要，平平重要。因为啥？你无可能用大富翁去挖你的鼻孔，还是挖你的耳朵，你就是爱用收镜头去挖这個，甲挖这個你才会舒服啊。所以若无这个收镜头啊。无这个基层者支持，大部分是无路用的啊！哦，我听阿萨凯安尼甲我讲哦，我感觉足赞足赞哦。啊，然后周牧师讲，这无名指嘛足重要呢，因为你若无无名指吼，你就欠一记的都不像一个数嘞。啊，我想我甲讲，较想影，因为你若无这个无名指的时候，你若要举叉刀，根本无法度举好势，要举低头嘛欠一记。欠一支力量呢，就举袂振动，就无法度做田。所以啊，人讲哦，手心甲手背拢是心肝。咱民政府的长官，假使若是大部翁，也是实质来讲，咱所有坐基层的这官员，也是讲这基层的朋友哦，同心，那是这个手枕头的心，也不要小看自己。因为啥？我参偌少，我是66个啦，偌少60啊、61啦。我上届去做，我希望去做5年。只要咱台湾民政府摕到政权，我差不多甲整个咱的法令规章定的拢创出来，制度拢创好时，我就要告老还乡。告老还乡，我要来庄稼乡路，安尼乡路，啥物乡路？我当然是去做田啦。早时啊，天光。目睭白金，哦，滚水淋淋，早餐简单食者，就要落田啊。做到老干的时，我就要休困啊。休困的时，我褪赤脚，穿短裤仔啦，厝边头尾去甲伊洗洗咧，甲只乌衣裳乌衣裳哈啦哈啦者咧，哦，啊，啉者茶，哦，啊者吼，啊个看只囡仔大汉，甲伊讲，你着安那读册，安那东东西西，中昼食饭饱，要困一昼。睡到3点、4点，日头两个时，再来查你做，哪做哪凉。迄当阵做到爽快的时，鸟仔一阵一阵来飞来，头着白头箍啊，头着乌嘴皮啦，头着麻雀，头着这个啥，听着足济吼，老鹰嘛咧叫吼，啊，这个斑鸠嘛咧叫，足济人唔知讲咧叫的声是斑鸠。一届我伫台大化学院边啊，都听着斑鸠咧吼，有一个囡仔少年行过来，少年你等一下，伊喘一条，你在什么代志呢？因为请问你是不是台大的学生啊？台大学弟啊？因为是啊是啊，我台大的学生。我你刚刚有没有听到那个鸟叫声？有啊有啊，那是什么鸟？考考你，不知道哎。我你读死书，你不会得到快乐。
因为啥？我可能常年伫园也常年，我若热的时吼，我就伫林子里工作；凉的时，我就常年工作，晒头晒日头。做做老倌真热哦，走去迄个我一个树篮内底啊，哦，去正工做工课，安尼有日影嘛，所以袂真热。啊，甲迄是所在时吼，已经足济鸟啊，一阵无同款的鸟来唱歌互我听。即我做了忝的时吼，靠起来草甲放到遐，就躺下去。看天空的白云飞扬，啊，那新鲜的生活，那新鲜的生活，我足快乐的啦。迄、那个快乐吼，就是咱拉少秘书长做我足伟大来讲，伊嘛无得得到迄个快乐。我非希望有一天，咱若是民进党的政权，咱和平将中华民国赶出去，咱拉少摕到诺贝尔和平奖。但是迄个快乐不如我倒伫草坡面顶看白云苍狗，啊！我相信大家拢甲我共款，所以各位，然后土地唔通卖，啊，种树啊，啊个种水果，啊，然后你着享受迄个成果，啊，享受迄个清闲的生活，哦，享受迄个田园生活。我感觉足快乐，安尼讲，我的厝后边是别人的园啊，足快，拢无种啥。就是野草、野树，头前是我的田，我拢甲种树啊，一丛一丛真水。逐工坐到厅门口，敢若看出讲，哦，我的树啊，都搁脱红啦，落汉上搁脱红一套公树，哦，啊，迄两边啊一套一公树，啊，那种感受，敢讲我有成就感，都非常快乐。所以我讲吼，赶紧。咱希望在一年两年中间，把中华民国团结起来。然后，咱一切底定以后，特殊拢要建立起来，法令规则若定好写了，啊，我就来退休。到时欢迎恁大家拢来阮庄家佚佗，甲我同款来甲我斗口哨，口快，怎啊倒到遐看云咧飞，白云飞来飞去。啊，听鸟仔声来唱歌给咱听，迄款的快乐，大家来共同来享受。多谢各位，谢谢。起立，立正，行礼。请各位，各位吼，在楼骹。啊，对，啊，我宣布一下，今仔日人济吼，较紧的，咱16届学员拢较紧来楼骹翕相。